朋友们好，我是三妹。现在大家看到这一池辣椒，我们已经是移栽这个苗有一个星期了，现在可以淋一些肥水给它了。我们楼顶菜园一般淋的肥水就是养龟水啊，因为我们楼顶呢是采用养龟种菜的这个模式，我们这个菜池底下都养有几十乌龟，一整排过去哈，七八十的乌龟，你看这只。这时是墨龟哈，比较小啊，但是有龟龄还是蛮多年，它是墨龟，其他的都是石龟比较多。我们就直接用这个养龟水来淋这个蔬菜，所有的蔬菜都是采用这个养龟水来淋哈。你看这个辣椒苗，它已经是移栽有一个星期就可以淋肥水了哈，淋下这个。养龟肥水的话，它到时候会，长的苗就会越来越壮。现在我们回顾一下，我们是怎么来移栽这个苗。这一坨这个辣椒苗的话，是我们9月份育苗的，自己育苗的这个辣椒种啊，用这个育苗托来育苗的。辣椒种的话，它。这个幼苗长得还是蛮慢的哈，比一般的青菜会长得慢一些，所以它就是要有1个月左右才能够移栽育苗1个月之后啊，我们这个土里边呢是已经埋有这个农家肥了哈，就是腐熟好的农家肥，然后我们就把这个自己育的这个辣椒苗就按照一定的。这个行距就是这个池的话，我们是60公分宽的，我们就种2行辣椒就行。大概就是20多公分，20公分左右就种一株这个辣椒哈。这个株距是还是比较合适。如果后面辣椒苗长得比较大的话，可以适当修剪一些枝条。我们南方的话，是可以露天来种这个辣椒的，因为我们这里有冬种辣椒的习惯。我们这里冬天也有10几度，所以现在我秋天种的话，现在是9月份，大概到10月份开始就可以有辣椒采摘，一直可以采摘到过年都可以。我们这里可以吃到冬天、过年、春天都可以的。我们这里这个农民会大规模的冬种辣椒哈，一直到明年的4、5月是辣椒最丰产的时候啊。那朋友们对这个秋种辣椒有什么疑问和看法的话，可以在评论区告诉我哈。如果觉得三妹的分享还不错的话，记得点赞和关注，让我们下个视频见。